这就是民间失传的饮痰术，轻松可出陈年老痰。大蒜和冰糖是一个很有价值的好搭档。找一根擀面杖，把大蒜拍碎，去除蒜皮，然后把它放入石臼中捣烂成泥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接着加入几粒冰糖，然后用滚烫的开水冲泡，把它搅拌均匀。看视频的您一定是一个很有福气的人，能否送我一朵小红花，让我也沾沾你的福气？最后趁热喝下。如此常见而普通的两样搭配，却是老一辈经验和智慧的结晶，我们一定要保留好，分享给我们最爱的人。